放我喜欢的音乐。你会选择与鸡进川西吗？这个季节出发，无疑是一场充满未知与魅力的旅程。雨水为这个地区披上了一层神秘的面纱，既带来了惊喜，也伴随着一定的挑战。而说到川西，我想很多人第一反应是甘孜州。这集我们将去到川西的另一个版本阿坝州，一个离成都只有6小时的地方。这6个小时还基本上都是高速，你甚至可以坐高铁去看看，看看我们四川的后花园，或者坐在电视机前一起和我拥抱一场充满未知与奇迹的旅行。继续往前面走，看一下有没有更好看的地方。自驾阿坝州第一站，我们来到大格州，汽车穿梭在蜿蜒的山路之间，窗外是绵延起伏的山峦，山间的花朵正值盛开时节，仿佛置身于仙境之中。车窗外的每一幕都如同一部缓缓展开的电影，讲述着大自然的温柔与壮丽。行驶在这么美的路上，那就是一种享受。哦，这是谁家的牦牛啊？也不知道让一下道吗？大格州自然生态旅游景区位于四川省阿坝藏族羌族自治州洪源县南部的蛟龙乡，是一处自然生态与宗教文化完美融合的旅游胜地。景区地处草原与高山峡谷的过渡地带，地形地貌多姿多样。大格州神山受喜马拉雅造山运动影响，是海底隆起，而位于神山怀抱中的两个湖泊就更是景区内的两颗璀璨明珠。这里目前还算小众，所以还处在不收费阶段。相比终点，我个人更喜欢沿途的风景。在路过一片花海时，我实在忍不住，我要下车去看看。微风拂过，花香四溢，与清新的空气交织在一起，让人心旷神怡。所有的烦恼似乎都随着这清风远去，时间仿佛也变得缓慢，每一刻都值得细细品味。下雨了，川西的天真的是说变就变，我得重新找个注册地。下雨了，我们得重新找个地方露营，因为这里海拔3900多，我有点高反，有点吃不消，我怕我在这里露营，第二天早上起来不了，头一直晕晕的，哎，高反真的是太烦了。今天晚上就在这里露营吧，你看对面还有蓝天，还有太阳，啊，这边是乌云。哎，每次到高原了都会高反，哎，
是没事了。这时高凡也愈加厉害，算了，我得休息一下。不一会儿又变天了。他这边雨停了之后就让一个漂亮晚霞，我们看一下吧，因为他在山那边。等我走遍了所有国度，等你终于肯舍得回眸，才能等到你啊。我等太阳落山时，我等彗星撞地球，才能等到你啊。可能是晕过头了，或者他本来就是昙花一现，反正就是这样了。其实有点晚了出来，我也不知道外面什么情况吧，但是呢真的很好看嘛，还可以，再怎么着比下雨好，是不是？比下雨好就好。我还在担心下雨的话今晚上哎难眠呢。哇哦，哎呀，这个月亮钻到云层里面了，你看得见吗？就是我上班钻到云层里面了啊，那边的云也快完了，没办法，没办法，那我们就准备上车了，上车了，上车了。为啥？因为我觉得有点冷了。我们现在车里面用电了，把今天的素材拷贝出来，用的是罗马斯这个拎电，因为它这个功率挺大的，所以说能带得动电了的。我得把每天的素材给整理一下，看哪些有用，哪些没拍好之类的东西。你们不知道，其实旅拍还是很辛苦的，因为一个人拍摄的话，我不知道我拍我自己拍的怎么样，也不知道最后的效果是什么样子，所以就会晚上就会来看素材。看了个电影，我也就睡觉了。一晚上没有睡。哇！马上太阳出来了，我们起床吧。不知道等一下太阳出来有没有一个好的日出啊？我们等一下吧。现在下面是云海。第二天我起了个大早，不是我不想赖床啊，实在是高反睡不着，早上还是有点冷了，你看太阳都还没钻出来。跟你们讲，昨晚上高反2点多就醒了，就一直睡不着，一直没法睡啊。今天必须要下个低海拔地方去，因为这里也是高海拔，这里是3820多吧海拔啊，就睡不着，然后感觉全身关节痛，关节痛你知道吗？太阳要6:30起来看一下，太阳是日出是6:16，这里日出6:16，我们等一下吧，看一下怎么样。6:16，相机的电肯定不够，所以我使用拎电，给它续个命。拎电嘛，就让它挂在这里嘛。我很多时候拍摄洋摄影时都会忘记电源，每次航拍起飞之后都会及时为航拍补电，这样随时电池都会有电。不错过每个精彩瞬间。太阳马上出来了，我上了长焦拍，希望能拍得好看一点。哇，太漂亮了，真的好漂亮，你看后面，哇，就喜欢这种雨后天晴，它
他会给你惊喜的。昨晚的晚霞我们没赶上，那么就一起来欣赏一下，看看为您拍摄的朝霞布满天的美景吧。哇塞，太美了太美了。一开始天际边仅一抹淡淡的绯红，渐渐的这抹绯红开始蔓延，如同画中晕开的颜料，将整片天空渲染，色彩由浅入深，从粉红渐变为橙黄，再过渡到绚烂的金红，宛如调色盘上的色彩被晨曦之手巧妙调和，绽放出无与伦比的光辉。整个大地开始苏醒，一切都变得美丽起来。被染上了这梦幻的色彩，都在这朝霞的映照下变得柔软而温暖，仿佛是大自然特意为迎接新的一天的到来而准备。这个准确的讲应该叫云雾吧，雾气起来了，因为太阳起来之后温度上升，随着太阳缓缓露出地平线，朝霞的光芒愈发耀眼。我原本以为这将是艳阳天的序幕，没想到它刚出来就死活不愿意见人了。而河谷里的雾气却丝毫不管太阳是否愿意见人，它开始肆意妄为的铺开，形成了一幅幅变化莫测的画卷。雾气不仅铺满了河谷，还开始向四周扩散，仿佛要吞噬一切。太阳虽然被云层遮住，但云雾却用自己的方式为这个世界带来一种别样的美。好冷啊好冷啊，我感觉还是在航拍飞才好看吧。哎呦，播放我喜欢的音乐。